主教，刘主，我知影你这种人抱着梦想一直出现，杀你，让你死在自己的迷茫当中。刘主受激了，你受激我，是因为你将希望寄托在乌白龙君，因为能打败本座，但本座乐意让你的迷茫破碎。那就打败乌白龙君，证明阎魔你自己才是真真正正的天下第一，证明西剑流的人才，万万驾临在中原之上。乌白龙君恢复之日遥遥无期，你想就此来拖延时间吗？黄昏杯主战之时，我会将恁记着完整的乌白龙君。天下黄昏杯有效力吗？黄昏杯记起，当然有其效力。我主要对付乌白龙君，何必非要在黄昏杯之前，毫无意义的战斗，对西剑流无丝毫的敌意？当然不懂，刘主私下决战乌白龙君，众人得胜。武林中人是何清楚？是西剑流凭一门之力打败乌白龙君，也是阎魔个人的认为。但是黄昏杯万人瞩目，以中原的领地为主，在天下英雄面前，阎魔独占乌白龙君，彻底破灭中原的希望，或者被中原的希望破灭，在那之间的差别，需要我解释吗？但淡薄人苏彦文已经不在，阮怎能相信恁的承诺？这个意思是，只要有人担保，恁就会遵守约定。恁也能找出比苏彦文更有力的背书人吗？单独一人的话，无。但是我有坚固公信力的物件。这是碧舞会以中原各派文共207位将军的联署同意书，可以吗？这乔如来身为苏彦文的家子，经在苏情爆发之后，也能得到信任。西剑流之主，黄昏杯之战，恁不胆识继续吗？这就是你的目的吗？抢红的小主。哦，乔如来，让天阎魔降生乔如来，我们天一起化身一起还手。阎魔将蛇还用物品，乔如来却丝毫不为所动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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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昨日天文山上黄昏杯地震交响进行，哈哈哈哈哈！刘主且慢，最为交换承诺，西剑流是何一届交易信物，最为背书证明。阿卡巴尼，哈哈。以魔险之来，石灿莲花，终于达到目的了。多谢军师，请。苏彦文之子，巧如来，非是敌中之物，